今天咱们考核考核厨师最近发挥的水平，看看弄俩菜。行，那来个烧三丝冒菜，来个软溜花鱼扇。哎，这俩菜不错。烧三丝呢，这是典型的一个粗把的碗的菜品，功力深厚，体现出来呢多次加热，然后呢还能把菜的醇香烧制出来。首先说猪肉煮白锅肉，煮熟了以后必须得焖制软烂，和咱们烹调的汤汁啊形成一个口味的交融，使其醇香的发挥的更浓郁。底儿的海参和玉兰片呢，和咱们这个肉丝在一块儿交融一起，味道醇厚浓郁。像这种重火工菜的制作工艺，符合了咱们八大碗的制作标准。软溜花鱼扇。哎呦，这菜好，这个菜啊，天津卫的大菜。哎，师傅，最近老有人问我，这个京味柳鱼片跟软溜花鱼扇到底有什么区别？好嘛，这里头啊，区别可大了。这柳鱼片啊，跟咱们八大碗里头软溜花鱼扇啊，还是有一定的区别。天津菜的柳鱼片，大酸大甜，鲜味招口，用盐突出菜品的鲜味。软溜花鱼扇呢，我们黄花鱼呢，去掉肉以后，它是连皮的，通过一面蘸蛋黄啊，鱼皮的部位受热的时候会收紧，蛋黄那个位置呢，跟元宝一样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软溜花鱼扇和咱们这溜鱼片都属于溜这个技法。软溜花鱼扇呢，它又属于小酸小甜，更符合它突出鲜味的这么一个制作手段。这菜啊，酸甜适中。你看鱼肉了吗？细腻，非得说原料新鲜，吃到最后一点不腥。我告诉你，这菜啊，除了汁儿大点的，没别的毛病。哦，那我回来让他们调整一下手法。对，就得调整。